将这冰清冷飘渺心中，虽感性的，却犹有一丝不安。比利萨族众人回归精灵天下，一切修复顺利。冷飘渺，萨族，你为何这番花汉？因为我便，杀你！萨族，死人！接有结束，率刀临环。林飘渺不明所以，无奈接招。高西，你我斩断海东心胸西山相同，难道失足已经？杀！为何如此？好！无兄老朋友，今天的态度对吗？小跳街，我未使让恁利用我。明明之心不定的剧本，不用更改。林飘渺一力，注定名声红传。林飘渺。尤其的昔日初次相交，彼此意外之中，就是一见即合。昔日的高温风霜，你我依旧论高，一无回应，一次敌意，是我一生中就所快意之事。原以为你我能安然体温，在精灵天下会合，就是众生会合。不过几天不见，你来见老朋友的方式，竟是这般无用。我想起来了，你要欠我一壶酒，到现在也未添，你真是吃定我了，林飘渺。无办法，这次我也是再让你欠吧，再让你欠这条命，来世给你还我。高翁红顶。生死混乱，烛光火烧，寒铁尽心，眼前杀口凄凉的雾，两命无奈人，一段无法摆脱的宿命。叔叔，你兄相爱叔敬，我将你安置在此，此后就让机会以金玉尊以你为伴，定飘渺。莫再执着，这不是你的错，也不是你一个人的责任，不是吗？如果我能完成这口修习劫，也是我的朋友亲人，也未一个一个离我而去。既然怨仇的实力太过高深，并非你一人能奉行，应承。无完整修习业，杀不了黑暗怨仇。卖讲了，这只是鬼机子一派胡言。就算是，我也无可能答应。我不准你再提起这件事。我不该为了自己现在幸福，而忘了身为雪中小卒的血汗亲属。你尽力了，你也一直尽努力。现在就将这个责任。交乎其他的人吧，英雀，为什么一定爱你牺牲，才能对付黑暗怨仇？天家人格发作，
这政治人士同样能力奉行，不是吗？丁飘渺，我真正怕了，你已经失去太多重视的人，我不愿再失去你。我这次就听话，可以吗？咱好不容易到了战场，为何不能把这救治不义的病症，而要一再听信涉险？是，会静声陪我看看虎皮好吗？虎吧。